亲爱的，当你读到这封信的时候，窗外的月色是否依然像今晚这样温柔？隔着漫长的岁月，我仿佛能看到你在那个还没到来的清晨或者午后。我想问问你，现在的你已经学会不再为了取悦别人而委屈自己了吗？那个曾经让你在这个深夜失眠辗转反侧的难题，现在的你是不是已经能笑着说一句不过如此了？如果是这样，请为当年的我轻轻点一下头。愿你路过万千风景，归来仍是那个被爱着的自己。别怕黑夜漫长，我会为你积攒所有光亮。有些路我正在走，而你已经走完了；有些雨我正在淋，而你已经撑起了伞。无论生活带你去向何方，请永远记得，你值得被温柔以待，值得拥有这世间所有的美好。请替我好好爱那个未来的你。信写完了，我也该走了。别急着从梦里醒来，让这段旋律再陪你一会儿。以后每个周五的晚上10点，我都会在这里为你留一盏灯，记得准时来听那些只在深夜里才有的悄悄话。晚安，未来的你。